大家好，欢迎收看 Go Markets 盘后解析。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今天是1月22号，星期五，我是 Eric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今天澳洲股市的表现。ASX 200指数今天走低，下跌了 29.5 个点，至 6794.2， 跌幅 0.43%。今天稀土制造商 LYZ 的股价再次大放异彩，上涨了 13.29%， 价格收涨在了5.54块。原因是 LYC 通过在美国的子公司与美国政府达成协议，在德州建立一家轻稀土分离工厂，这使 LYN 有机会成为美国以外唯一一家稀土分离产品的制造商，预计年产量能达5万吨。西方各国想要摆脱中国稀土的依赖是必然的，可是呢，目前牌桌上的玩家还不是很多，摆脱对中国的稀土依赖还面临着许多现实困难。对这方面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继续跟进。今天 Westfield 的母公司 URW 很惨，开盘暴跌后价格逐渐稳定在了4.4到4.5之间，最终的收盘价在4.45，较昨日下跌了 6.12%。 贵金属方面，今天黄金的走势是下跌的，目前价格在1862点左右，白银状况依旧相似，紧跟着黄金的动向，目前价格在25.5左右。比特币今天的波动很大，我记得昨天下午4点左右看的报价还在34100美元，今天却一度跌破了30000美元，现在又回调到了接近31000美元左右的位置。前天我们悉尼的分析师也聊到了比特币是投资还是投机的一个问题，这一波的跳动也充分印证了他们的观点，而他们推荐的投资组合这两天还是保持了不错的收益。马上到周末了，接下来的经济数据公布主要集中在英美地区，英国和美国1月的制造业以及服务业的 PMI 都将在凌晨公布。此外，美国1月15号当周的原油以及天然气库存也将公布，而新任总统拜登也即将发布讲话，预计主题会与当下的经济状况相关。企业方面，英特尔的年报即将公布，大家可以进一步关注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内容记得点赞收藏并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在线交易首选券商。